是 Echo。前一段时间呐、Model X 的大电池它好像得了瘟疫一样，接二连三的挂掉。那这不禁让很多的车主都觉得，哎呀，人心惶惶，下一个该不会轮到我了吧？那也让很多的非车主疑惑，特斯拉的大电池是不是很容易就会挂掉？那换大电池是不是非常的贵？是不是要80万台币左右啊？所以我们希望可以防患于未然啊，我们可以未雨绸缪，我们想要更多的去了解，当大电池坏掉之后，它的维修流程啊，还有它的一些费用啊、注意事项是什么？或许了解了之后，其实事情并没有这么糟，因为很多时候我们只是因为不了解，所以会恐惧。但是因为 Echo 本人，我大电池并没有坏掉过，呸，童言无忌啦。所以我们今天就找来了2位有实战经验的前辈来跟我们分享一些他们大电池的维修经验。首先呢，让我们欢迎 Model X 林先生。我就开门见山，第一个问题就是在你的大电池坏掉之前，你有没有先坏过我们的12V 电池？有12V， 真的哦？对，我之前就12V，有一天早上起来，我会发现我的车子是按不动的。按不动就大概也知道，因为那个时候很多人坏12V，对，所以就已经有先换过一次。对，12V 坏掉多久之后大电池坏掉？你还记得吗？哦，这隔很久了，隔太久了。隔很久。对，我觉得应该是没什么关系的。对。你在坏大电池之前呢，有没有任何的征兆啊？我都没有。不过那天我发现有一件事情，就是我那天超充2次，然后超充第2次的时候就发现说我的那个电池啊，它在冲的过程当中，印象中它应该要跳到80多%。对，好，就我看到70多%，应该再来是80多%，结果我发现它电池是在60多%。然后过阵的时候又跳回大概80多%，我就觉得很奇怪。那我想说，是不是我自己把揪油这样子眼花哈，我就没有很在意。然后结果刚好那一天下午就赶着公司要谈事情，我就赶快赶去基隆，我就在内特超充。超充完之后我就上那个18标，上18标的时候中产，那段赶时间，所以开的稍微比较快一点点。对，结果呢，很神奇一件事情啊，我看到前面一台 Model X， 我就在它后面，我想说我要超车，我一超过它的瞬间车子就挂了。所以不能相煎何太急。对，不能相煎何太急。好，番外篇啊，就是那个车主后来还有在我们赖群超好笑，他就说，阿贤，我那天有看到你，那台白色的是你，因为我看你一直开，怎么突然间就减速往旁边靠了？然后他讲完的这个话，隔天又再加一篇，我也挂了。这可能是有什么新的 AI 科技。对。不过它的前兆，各位如果遇到，一定要特别注意一件事情，就是我在开的时候，我怎么知道大电池它已经快要出问题？是我想超过那台车的原因，是因为我想要测一下我的回充为什么没有了。我那个时候车子是已经完全没有回充功能了，就好像在开油车一样了。对，我就开始觉得心里有个底，这一定是有问题，就跟那个身体健康状况一样嘛。再来就挂了。那你大电池坏掉的时候，你大概开了几公里啊？那个时候大概是11万多。那你是什么时候交车的？我是2019年的6月份。你平时的充电习惯是什么？你是那种20到80的那种吗？还是？啊，这样笑我懂了。拜托，这样怎么有机会换电池？我懂了。对，我的使用习惯很像，因为我也不是那种到处郊游的人，但因为工作上我就必须要移动，所以我每天至少超充个2次3次，我都不会充很久，就插了一下，然后尿个尿就离开。充的电的习惯，我基本上就是只要是那种慢充的情况下，我就插着让它大概到90，甚至有时候真的是来不及会到100。对，低电量我是不多啦，但是也有开过到差不多0左右这样子。对，它是可以0的哦。那你跟我是一样，所以我可能也快挂了。没有，你只要不是我这个年份的，你没机会。那在得知大电池坏掉的那一刻，你是开心还是惊讶的？我实在是很想拍一个那个表情特写，但是现在戴口罩，我们不能拿下。我当下的感觉就是那种瞬间是错愕、恐惧、剉赛。车停到靠边之后，我就是看的那个跳的那个数字，然后就是哇。
然后赶快拿手机拍下当下状况，还有赖给我所有的常年照顾我的车友，让他知道说我的努力是有结果的，对，那他们就一直恭喜我这样子，好像结第2次婚一样那种感觉，这样。这也是特斯拉车主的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对对对，就是要报喜一下嘛，对不对？那在大电池坏掉的当下，你是怎么处理的？你第一时间是打电话给台特吗？然后车费谁付的之类的？好，那个时候车子就在五堵交流道，对，车子就已经失速了，完全是没动力，你油门必须要全油门，然后去拖到刚好有个洞，我刚好闪进去，然后车子就完全不动了。那不动当下，我就是像之前遇到小电池挂的那个状况，就打电话给台特。对啊。只是我这边要小抱怨一下，就是台特告诉我因为我是在高速公路上，而且据我所知，我是那个时候应该是很少数极少数在坏大电池的，特别又坏在高速公路上，他们完全没有处理经验。台特是有配合自己的拖吊，对啊，好会接电，他们很厉害。对。可是我没有办法，我只能打那个高速公路1968，请那个高速公路的拖吊车人员过来。他们来的时候，他们是完全不会操作这个车子，而且等很久。我其实脸皮比较薄，我们当下其实会有一点影响到那个用路人。对。特斯拉那边的方法，他也大概讲话也是说很客气，但是就是语气中带着说他也是真的比较没办法，因为真的没办法过去这样子。高速公路有高速公路特约的，所以我们也不能为难他。只是他没有一个明确方向，叫我要打给谁怎么样。对，那我们自己做处理完这个状况这样子。他们会吗？他们我那个车子它基本上它变一个砖了。对啊。它就是很像手刹车拉屎那种感觉。所以它只能全载，也不能拖，也不能掉。他们说这个车太贵了，400多万车他不敢掉。我说特斯拉零件很便宜，没关系啊，你就稍微靠到一点，我觉得还可以接受啦。你不要去碰到太严重的状况掉下来或什么，我觉得都可以。可他们还是有压力，那我当然也不能为难别人嘛。拖上去，重点是拖也拖不太动。他穿了溜冰鞋，加上那个角度，加上高速公路的可作业空间，最后还是半拖半掉，车子最后才上去。上去的过程当中也是，就是你会很明显，因为我已经不是上第1次拖吊车了上3次，那2次是特斯拉专业的人员来，我不得不讲那个服务跟速度跟水准还有安抚你车主心灵的能力都是很强的。但高速公路那个真的，反而是我在安抚那个拖吊车司机，说要处理这件事情，而且他还来了2台拖吊车，因为要有吊臂的才可以转那个在高速公路我停下来的位置。对，因为你那位置也不够很大。对，费用我那个时候费用总共是9000多块钱。这个当然，因为高速公路它拖吊其实是非常昂贵的。对啊。虽然是有行情，但那个行情也算是比较偏高，就是偏高。我们基本上在上面跟他们作业完之后，他们会把车都要台特之后，要请他开那个3联单。对。这部分台特做得很好，他有教我要怎么跟那个司机要那个东西，然后并且拿那个单据去给他们人员就好，然后他就某一天突然间就汇款给我了。对。所以算是台特出的啦。对，台特出的。OK， 那这样其实还不错。对。那你已经有坏掉大电池的经验了啊？假设很不幸的，我的大电池也坏掉了，你有没有什么建议啦？我要怎么做？大电池坏掉，记得很重要一定要先把你的车子调成拖车模式，就是被人家拖的那个拖车模式，不是去拖那个拖一车拖的模式我之前有一个车友坏掉去按那个没有用很瞎对，被拖掉的模式忘记那全名叫什么？你必须按那个，你车子才有办法被推着走。再来就是大电池坏掉，基本上它不会对小电池充电了。对，所以你车上尽量降低不该有的功率消耗的电例如说，你就不要在车上吹冷气啦，你就先下车去旁边避难一下。你如果是 X， 你就不要去玩那个音译门了不然它打开的情况下上拖吊车应该会上新闻再来一件事是，那个方向盘因为它是完全没有 power 的情况下，所以你一定要在趁电最后的情况下把方向盘是打正，不要歪的，因为你歪的你就只能全掉了。特斯拉很多全掉是不愿意去接的，各位一定要特别去注意这件事情。对。当我们把车子拖回特斯拉的服务中心之后他们后续是怎么处理的？那他们的服务还有处理的一些过程有没有符合你对他们的期待嘞？那个时候当然我就坐拖吊车回来是下午的时间。对。因为那个时候我坏的时候好像还没有新装厂，人员空间也是不够。对。那下车或什么就是也比较不知道该放哪边就随便放，我们就赶快先把车子弄下来。这个时候我还接到一个电话还不错，就是他关心一下我现在的状况，并且告诉我要跟他要拖车的3联单。然后车子我就留在那边，我就车子贵重物品带一带，我就
空手而归了哈。对，当下比较熟识的2个专员真的是对我非常的照顾，马上了解我车状况，并且告诉我不用放心。虽然他真的是没办法提供代步车给我，不过他赶快确认一下我的状况是不是大电池。隔天一早就确认说，恭喜林先生，有救啊，嘿嘿，再开心一次。好，然后呢，他就告诉我说运气不错，刚好有大电池可以换。好，你换大电池要多久？我先讲我的经验，大家不能用哦，因为我是大概我隔1-2天就换好了。为什么？我记得我是那一天的下午进到特斯拉，大概后天的早上我就把车子给带走了，所以时间很快，因为那个时候太少坏了，所以他给我换的是2021年的全新电池。这个可以特别开一集，是超爽的。你换掉之后，你的里程呢？里程我其实没有什么去记里程，因为我的车改22寸又是 P100D，所以我本来的旅程到我记得坏大电池的时候剩大概390几公里而已。然后那时候换完大概我有点模糊是430还是450。不过我只知道后来凭着我的努力又让它恢复到我刚刚看到409还是411了。对，电量这件事是小，最开心的事情是我不是续航，是3代超充快非常的多。我以前最多到160，而且一下就没了。然后到80之后，基本上你的充电速度是只剩下40多，甚至36。但换完大电池之后，可以到200，我最快有充到205过。然后后段到80多%还可以充到差不多有70-80的充电速度。是哦。对，那是最开心的一件事情。重复再讲一次你不会有这个机会的这个机会不是人人有我们是比较早努力早得到的，所以才有机会好啦，所以你的经验是不能提供大家做参考的，只能给大家羡慕一下。大概讲一下现在我遇到车，因为很多车友有遇过这个问题，有问我他们现在反映的状况就是个大电池修，基本上1-2个月跑不掉，然后绝对不可能有代步车。再来一个是换的电池不会是全新的，会是整修品，因为那个大电池本身它根本就没有坏，它只是控制电池的 BMS 系统应该是一些状况产生说平衡失去了，它要针对局部去处理一下，很快就好了，所以它现在应该都是整新品，但整新好像也不是在台湾整新啊。我那个时候是这样，现在我不知道。换电池要多少钱呢？这其实是个废话。你讲我们说换完的时候，他马上拿那个工单给我。对。我看到工单，我就赶快先瞄到右下角看有没有价格。被杠掉了。各位出过保应该都知道，那个一定都杠掉了。大概稍微问一下，他说他们也不清楚，不过应该大概在60-70万左右。但是你花了多少钱？我花多少钱？就那天坐计程车回家的钱。对。然后我就得到很多东西。我跟各位讲，换大电池不会只换你的大电池是连小电池再帮你换一次。那你就做到了，就做到一个新的小电池跟新的大电池。对，没错。好啦，你好幸运哦。除了大电池，你还有没有什么比较特别的维修经验啊？应该要问我什么没坏过吧？你都坏了，那你可以讲一下坏了什么？其实它坏的东西，我跟大家一样，就几个部分，12V 三脚架那个套衬，对，那个很正常。对，然后我多坏了一些比较特别的东西，因为我那台车好像是 P100D 嘛，它有800匹马力嘛，它的后马达在我坏大电池之前就有很大的声音了，开起来很像那个 Porsche 的 Taycan。非常像，那声音就是。你是说那个 Taycan 的那个？对，后来我就反正这个有就不用买 Taycan 了，觉得也不错这样子。然后那个声音是到后期越来越大声这个也可以分一集讲因为这个坏马达是我心路历程比大电池更长。是那你先留着，下一次我们再。这是换完大电池之后，又开了很久才坏大马达。然后呢，我还坏的东西是我的第2排的那个椅子。X 车主应该知道，现在有个电池阀，按一下椅子会往前收嘛。按下去之后，它就不往前收了。对，然后对，不过这个不能怪特斯拉。一开始想说特斯拉故障，那拆开之后发现我女儿有习惯把那个当存钱筒，然后又丢钱进去，这是个好习惯。对，我觉得该修理的应该不是特斯拉，是我女儿。特斯拉的工资很贵，我椅子这样弄起来，然后把零钱拿出来，我才拿40多块钱的零钱，特斯拉收我2000多块的工资，真的蛮贵。对，因为拆到很干净真的是拆到蛮干净。他全部拆的。后续还有再坏一次，可能是我觉得那次拆装可能有什么东西没固定好吧，也有可能。那个时候就过保了，我就算了。我是通病都有坏，通病我都跟大家一样。我先想跟很多还没有买特斯拉的车友讲，其实我上一台车是 Lexus，那我还有公司有一些货车等等的，我们都有保养使用。其实我必须讲，电动车的使用上
问题真的是相对来说对比较少很多。对啊，对啊。对，随着里程增加，你根本不会有什么变速箱啦、冷气的同步皮带的问题啦、正时、凸轮轴有等等的状况，特斯拉都一概都没有发生。它品质维持的真的是除了我讲的那些通病的问题，其他都非常非常的好。听你这样子啊，那你下一台车还是想要买特斯拉吗？我下一台车是一定会买特斯拉，对啊，因为就目前为止，在台湾买不到第二个智能车品牌。我前几天看那个购车志的朱家伟，他有讲那个电动车这件事情，对，他就一直在强调特斯拉是智能车品牌，媒体很少知道，对，愿意这样讲。对，因为电动车对我而言，我自己没有特别喜欢什么电动车怎么样，我买特斯拉也不是因为电动车，它就是智能化的一个车子，就好像我今天拿了一只手机好了，我把传统那种有按钮的当做是汽油车，可以触碰的手机当做是电动车。我讲的电动车不是特斯拉，是 Taycan IQC 啊、e-tron 啊，那一类的。没有智能的情况下，它光有触碰是没有内容的，它只是我们传统车的驾驭感或什么。我们去买一些后面一些很厉害的车子，其实那些使用体验也是很好的，对，更好的。那我何必去就以电动车去买那样的东西？所以我想要的是智能车，我不一定要买特斯拉，但台湾只有特斯拉是智能车，对，没得选。但是接下来选也是不会后悔，不会后悔啦。对，那我们就谢谢阿贤哥，谢谢 Echo， 谢谢大家。好，让我们换下一位。Model 3也是有坏大电池的，所以我们邀请到呢 Model 3的车主陈先生，嗨。你好，大家好。我们一样开门见山，直接问问题了哈。在换大电池之前，你的12V 有没有坏掉啊？我12V 完全没有问题，没有发现有任何问题。在坏大电池之前，你有什么征兆吗？坏大电池之前，我发现我的充满电的续航里程一直持续在下降。对，而且下降的速度是比以前更快，因为我一开始觉得应该是正常的那个衰减，对，后来发现，可能我这个礼拜充电满电，100%充满电，那比如说是450，可能下个礼拜再充，可能就变成445，然后但是一直往下降，就是蛮不寻常的。然后那时候就觉得心里如坐针毡了，毛毛的，对，感觉心如刀割在滴血。因为我觉得最怕就是这种要坏不坏，因为我不知道它是正常的还是异常的。对，因为我是 LR 版本，我就是看中它的高续航，里程数高一点。对。如果再往下衰减，就会担心会变成 SR。对。所以你的坏之前，你的征兆反而是你的续航在一直这样子突然这样减少，减到最后是多少你才开始？减到最后低于400，是蛮夸张的。而且现在新款 SR， 我记得充满电420嘛。对啊。那在大电池坏掉的时候啊，你还记得你大概是开了几公里吗？52000多公里。但是我当时坏的时候跟林先生的情况不太一样，他是车可能整个都不能动。对，我是车子还是正常行驶，他只是写大电池的电量降低了，就降低，然后显示它异常，一直有警示符号出来。当时我就跟台特反映，那时候还是休假期间，台特其实没有人上班，所以他就变成说，因为我还能开嘛，我就想说等到他们上班我再去处理。可是第二天我去充电的时候，发现连充电都充不上。其实我那时候心里面是百感交集啊，既期待又怕受伤害。期待的是，这一天终于到来了，因为连充电都充不了，我想说应该可以换电池吧。对，我本身是基督徒啊，方便讲，我就一直在祷告说，千万让我不要坏不坏的，要坏就一次让它坏到底，就直接可以换电池，不然的话我不知道这个续航里程一直低下去，我能熬多久，真的太痛苦了。对，因为毕竟花了这么高的价位买一台接近200万的车子，后面连充电都充不了的时候，我就不能等了嘛，因为我怕等下就要叫拖车，我就是直接就开去新庄的台特。那时候就停在那边，他们那时候人都不在，只有警卫在那边。他等于是签个名，然后就是我的车挂在那边。台特的人就说他们后面还会是跟我联络，车子就放在那边。所以你在那个时候啊，开起来会感觉比较无力的感觉。这个问题倒是完全没有发生，就是可以正常开。对，完全就是跟你正常电量的状态一样，就是你发现不出来说它这个是电池有问题。那你平时的充电习惯是什么？也是20到80吗？还是之前一直都是20到90。我一开始交车之后，因为我家里不能装充电桩，所以我一开始是超充免费的时候，我就是一直都有去蹭电嘛，蹭的还蛮开心的。然后等到超充开始收费的时候，心里就觉得，终于这个好日子，天上掉馅饼的日子，对啊，没有办法撑那么久。
就开始回归到就是正常去充电。但我超充其实很少充啊，我都是充公有停车场的充电桩，一般都是20%到90%。对对，因为我刚好我住的附近是有公有停车场，如果没有，我就要专门开去超充去充电，跟当初的设想就觉得有落差啦。对对对对。那在得知大电池坏掉的那一刻啊，你是开心还是觉得非常的错愕？我就在等台特给我回复，因为他要检查。我最怕他给我答案就是陈先生这个电池是没有什么问题，我就帮你可能处理一下，就是一些软体的问题，然后你可以归还给我。好险，他打电话给我的时候。他是跟我说电池坏掉，他也没有说恭喜我，他只说电池是确定是坏掉。我整个4个字来形容，就如释重负。就整个心里面大石头终于落下来了，终于是可以换电池。对，我就马上问他说，这个电池的话，是全新品吗？他是跟我说是美国运过来的整修品，说那整修品的话是它的来源是什么？其实我蛮好奇，我就问一下。他说他们也不知道，他们这个就没有办法说得知它的来源，但是保证就是说让你是可以正常使用这样。我当时是问他说，你进来的整修品它的续航里程是跟2021款电池是一样吗？他说没有，就是按照你原来 Model 3的料号匹配你的料号。当时我们新车的时候，我是2019年12月份提的车，当时的充满的电量是500公里，所以我想说那就能够高500公里也算满足了。等我现在衰减之后差了100公里了。那你已经有大电池维修的经验啊，是不是可以请你给我们这些后面可能会坏大电池的车有一点点建议？我觉得建议就多祷告啊，就是电池如果衰减，你是觉得跟你原先的预期比较大，觉得怎么我衰减那么多，你就一直祷告，就希望赶快坏，不要坏不坏的。真的。你把车子开回去之后，他们后续是怎么处理的？他们的服务啊，还有那些处理过程，让你是觉得是符合你的预期，是满意的吗？其实我之前有一些维修经验，一直觉得他们的服务整个回复啊都是蛮迅速的。对，我是觉得他们也不会说避开他们的责任这样子，该跟我解释的都有解释，而且及时的都跟我打电话，告诉我现在处理的情况。我觉得还是让我觉得还算蛮满意的。对，就是我个人也一直觉得台特到目前为止给我的服务的那个感觉，我觉得都还不错啦。对，我跟他反映的任何问题，他都不会觉得是小问题，他还是会去检查。你换大电池要多久啊？你有没有带料的那个情况？我有问他说这要等多久，他后来就是他们要查一下他们的那个库存，他就后面又回复我说，陈先生，你还蛮运气的，刚好我们有库存。当时我就问他说，因为我是第一台嘛，对，他那时候其实回复我说我不是第一台，我觉得他们应该有库存，是因为其实不只是我一个车主发生的，只是说刚好我在 FB 社团上面有分享，我就问说有没有人遇到一样情况，也有人在下面说他们之前有遇过，只是他们刚好没有在上面发言。你换完大电池之后啊，你的续航现在显示是多少？我的续航的话一直都是500，还不错，而且我都是充到接近100%哦。我后续都一直接近100%，是因为我的同事跟我一样是12月提车，他当时超充赠送用完之后，他在公有提升厂，他跟我分享说，他从来都是充到100%，但是他到现在为止，他有460多的续航，比我当初20到90%这样子充电，反而续航里程他保持得更好，我就觉得蛮纳闷的。我也没有说每次都100%，但是我尽量就是我能够充那一次能够多满，我就是90几%，95%。换电池你大概花多少钱？换电池0元啊，对啦，也是，因为我们保固期间内，但是最担心的。心里面其实会有恐惧感，就是当你保固期间后，保固过就60万啊。因为就希望说开久一点。哦，你是开久那一派的啦。我是觉得就是能开久一点，如果真的 Model Y 上市，再衡量自己的经济能力，说要不要去更换之类的，看要贴多少钱。因为现在也不太清楚说我们这保值率等到那时候它会跌到多少。你换大电池大概花了多长的时间？那中间有代步车吗？我换大电池，因为它刚好有备料嘛，大概不到1个礼拜就好了，蛮迅速的。代步车当时我有问他有没有提供，我就顺口问一下，他是说有帮我去调，后续他打电话给我，其实都是没有。他说他们的代步车太紧张了，那我觉得也接受，反正你这么快就修好，特别是你如果是要修个1个月，哇2个月还要备料，我完全没有车子用，那我可能就要跟你争取一下。那中间你用车问题你是怎么解决的？我就11路啊，坐11路公车，你就是2条腿啊。感谢台特有让我运动的机会。哦，除了坏大电池之外啊，你还有没有什么比较特别的维修经验？在凌晨1点钟的时候，我发现我的车内
内的温度 App 上面，我刚好看到它显示是59度，把我吓一跳。对，我那时候还截图，我还有给台特看，但是室外温度是30度，而且我没有去操纵车子。当时我就问我的同事，他的车子室内是显示多少，结果他是一样啊，室外跟室内都差不多。当时我就觉得蛮诡异，因为我是有贴全车都是 V 库的金属的隔热膜，因为隔热算蛮好的。对，我就觉得室内温度在平时 App 显示的其实都算蛮高的。其实我那时候就怀疑说是不是金属隔热膜效果不好，但是我在这边就是跟 V 库说声道歉一下，因为我误会他，其实是我车内自己的温度感测器出了问题，就直接帮我更换。所以我觉得车友就是发现有任何你觉得是异常的情况，我觉得都要去反映啊，因为台特他还是会认真帮你处理的。比如说我里面的饰板，因为它有点微微翘起来，我都觉得视觉上觉得很不舒服，有点龟毛，就强迫症，就是它里面前面那个饰板那个喇叭那个。他有帮你吗？后来我就跟他讲，那个是我第2次再回去，就是我冷气压缩机坏掉的时候，第2次去我就叫他顺便帮我调整。冷气的话是其实算运气也蛮好的，当时我在 FB 上有分享说，感谢老马又送给我个礼物。我很少听到 Model 3坏冷气，冷气完全不冷，然后就是感觉在里面之前是有冷气很冷，现在就热到不行，就觉得冷气我是不是按错设定了，然后一直调觉得不行，就跟那个台特反映，我又去新庄特斯拉，去他就马上当天就帮我处理好了，我在等了几个小时，他帮我整个压缩机都换，我觉得服务还不错了。那这些的费用也都是0嘛？对，都是0。那经历了这么多重大的维修啊，下一台车还会想要换特斯拉吗？还是因为现在电动车也有很多选择嘛？你会不会考虑别的品牌啊？大概率应该，如果我再换车，应该还是会特斯拉，毕竟回不去了。但如果有比特斯拉表现更优异的，性价比又不错的，那何尝不可去尝试一下？只是说现阶段。我这个可能性觉得比较低一点。我觉得特斯拉所有人当初去试驾的时候，应该都有个感受，就是人车合一啊，行云流水那个驾控感，让人家觉得实在是没办法不接受它，就觉得怎么会有这么一台车是可以电门这样子一踩下去，可以这么随心所欲，那个扭力在瞬间就可以达到最大。特斯拉应该是我基本上现在遇到朋友做业务，遇到客户。都会从心里面去跟客户推荐的车款，对不对？就觉得驾驶感受太令人诧异了。OK， 好，谢谢。刚好那贤哥他说有听到一些为什么这一批大电池会坏的一些事情，他想要跟大家聊一下。目前我们自己车有这样长时间观察，普遍来说会坏大电池的都是 Model X， 对，而且呢都是2019年的第2、第3季。好，包含你是非 Raven 的跟 Raven 的这2个版本的都有人坏。我自己身边的 FB 朋友很多买 Model X， 基本上不能说通通有奖了但是有努力有得收获了他们这些坏的情况下，我们就归纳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 Model X 这一批车主在早期充电是非常慢的。对，我开了6、7万之后，我的充电速度只能大概到98、99 kW， 就没办法破100了。好，独享低电压的情况下还这样子后来挪威发生一个事情，就是挪威车主去告那个特斯拉，那告完特斯拉之后，特斯拉就败诉嘛，他就把那个充电功率给调升，那我们老车主就被调升了。对，所以你记不记得，如果有些车主应该有印象，就是2019年圣诞节过后，19还是20啊？20啦。圣诞节过后，我们那个超充速度是增加的非常快的，不然原本我们充 V3比 V2 还慢增加速度一快之后，就开始陆续有零星的这种状况。很多我自己身边的朋友几乎坏都是坏在充在 V3 上，所以大家会有传说说啊，什么土城的第一支容易坏嘛，对不对？那个照片已经很多了嘛。对。还有什么南港的中间那一支，对，还有台南的美术馆的那基本上都是 V3 为主 ，V2 也有，我就是 V2 嘛，我 V2 充完坏的嘛，很少是像我行进中坏的，大部分都是表丢下，或是说像你的状况是先坏这样子，然后拖着口命去的。对，不过我觉得我们 X 跟3坏的程度上对，其实 X 的车主是比较不担心，但我如果站在3的车主上，我是比较担心，因为它是第一个，它是少数，很少数。极少数的状况，所以可能它是有一些因素在那一边的，不是挪威那个车主事情的关系。还有一个可能是变得说，我们这个车主，我们自己是8年不限里程保护，所以我们是有努力有获得但是你们有努力可能有花钱对啊，我们但是你们的品质确实是比较稳定很多，而且你们电池管理系统本来就是对应这么强大的电源的，所以就没有这个问题。总归就是说，希望告诉大家，就是你们还没有买特斯拉的朋友们你们不用太担心这个问题。而且我的车从买到大电池坏，我的续航力掉到差不多的时候就没有再掉下去了。你怎么掉顶多就是10%，我们很多车友大概
在像之前有车有到25、6万嘛，我记得台湾最高是有一家注册公司，他们17年就有买75D，他们那个电池其实里程都已经高到已经30、40万了，续航力基本上你没坏就是掉在那里而已。对，所以我觉得大家是不太需要去担心说什么电池会坏、马达会坏，尤其从我口中说出是不知道有没有信任感哦，但是你知道那个脉络，你了解这个事情发生，你就知道我们不是斯德哥尔摩症候群。对。但我觉得像你这个时候衰退掉到多少？我原本续航就是充满100%的话是500嘛，然后一直慢慢就正常的衰退，可能到460，470、460、450，一般人开了可能2年差不多，但是我后面急速下降到400，然后再到低于400，那其实就是很不正常了。而且我发现我当时在那个续航狂下降的时候，其实我有去冲过超充，就是那个新的那个 V3嘛 ，V3，但是我都是短时间内冲，可能冲个大概100多块钱而已，就把它拔起来了。而且我发现我在大电池坏之前，我在嘉义有冲过一次，刚开始插进去它是识别不正常的，但是我觉得超充应该会影响到电池。对，你这让我想到一件事情，因为很多人都跟我讲，就是说你每天用这么多次超充会坏的，那我真的坏了哦，所以大家会把这个逻辑给脑补起来哦，就是因为我用超充会坏。所以我要去超充了。我觉得如果你电池衰减很大，然后想要快速坏，那就是经常去超充，然后插进去，然后充一下又再拔起来，又再插进去。等一下，我们今天这个影片主题为什么是在教大家怎么搞坏大电池？台特会不会把我们列入黑名单？怎么讲？就是我们坏那个大电池哈，很多在我早期2019以前哦，坏的人是很少，但很多就是它坏的很大部分的情况下，他的人是不用超充的，他们完全不去使用超充哦。是哦。那不去使用超充的人的续航力通常都比较低，就像你刚刚讲那样，那个是确实的状况。因为不知道超充那种电流下去快速，可能方便于一些电流平衡或什么样状况，这我们不是专业的人，我们不懂。自己长期在观察，确实是你刚刚讲那个很有道理，我觉得是这样。iPhone 的手机，当你用快充，它真的衰减就比较快。但你用它那个5W 那个1安那个去充，它真的手机的电量它一直维持都比较漂亮。我有看过一些那个分享啦，它是这样有它科学的依据。那相应用在特斯拉电池上，我觉得应该有它的道理在。对，就经常用快充，应该电池就比较容易坏。多祷告，然后多去充超充。多祷告，多充超充。不能这个说传教了。好了，我是觉得坏大电池的状况基本上就是千人千面嘛，可能每一个人的经验都不一样。那如果有遇到的车友啊，也欢迎在留言下方跟大家做一下分享。那以上就是今天影片的全部内容。如果喜欢 Echo 今天影片的话，记得帮我按赞分享。最重要的是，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一定要记得点击荧幕上方的按钮订阅我哦。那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